老师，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我今天要报告的题目是花岗岩水刀加工。工件是花岗岩，刀具是水刀。水刀是由超高压棒浦会产生压力，由压力转换成速度，再由喷嘴喷出。水刀加工分成纯水刀及加砂水刀。纯水刀可加工各种较软材质的材料，如皮革、橡胶、纸尿布。加砂水刀差别在于，纯水刀建立后，石流砂会透过混砂管在类似真空状态被拉入水刀射流中，与水混合后，可加工各种高硬度的材料，如陶瓷、不锈钢、石材。参数有水刀压力、流量、喷嘴大小、砂纸力度等。我的报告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。